过来是想讲要用1点钟的时间吼，怀念这个最近啦吼，就拄啊好3月4月吼，有几位咱的神拜吼，比咱较早吼去天国，甲咱有比所在就对啦吼，先去帮咱留涂骹倒啊椅啊悄悄的吼，咱若去吼较好坐安尼吼。熟悉秋成真久啦，就迄阵伫研究所的时吼，定定去做讲、做选、做唱吼，定定拄着。秋成吼，足爱唱《黄昏的故乡》啊，大概差不多拢会唱啦。文系嘛，定定拄着，嘛是去甲民进党做选，嘛是一定会唱《黄昏的故乡》吼。最近即个彭明英教授的怀念的文章，真侪人写着《黄昏的故乡》，因为除了彭教授之外，真侪海外的台湾人吼。拢足爱唱《黄昏的故乡》，思念台湾无多倒来是拢唱《黄昏的故乡》哦。所以我想讲，用一个真特别的方式吼，咱做伙吼用心来唱这个《黄昏的故乡》吼，来怀念这几位勇敢的台湾人，咱的台湾的先辈。